2月2日晚，央视2019年春晚第五次带妆带观众彩排在央视一号演播厅举行。2019年央视春晚，成龙将和陈伟霆、邓伦等明星演唱歌曲《我奋斗我幸福》。成龙早早来到后台演员休息室为彩排做准备。成龙的到来让后台的演员们一下子沸腾了，一些年轻90后演员纷纷拿出手机对准成龙拍照，甚至主动找成龙握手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你好。